敏夫原本是一位老实本分的中年人，但最近他不知道哪根筋搭错，突然迷上了漩涡。别误会，不是那位天天搓丸子的漩涡鸣人，而是自然界真实存在的漩涡。比如墙上的蜗牛，它的壳就是漩涡；陶艺师手上的泥胚，这也是漩涡。为此，他还把家里的房间变成了漩涡收藏室。后来，敏夫越来越夸张，吃饭他只是带漩涡的食物，喝汤也要搅拌成漩涡。不但如此，他的眼睛还可以像漩涡一样转动。最后，他彻底疯魔，把自己塞进了滚筒洗衣机。当家人回来，发现他被搅成了一团肉卷。而在这个小镇里，像敏夫这样痴迷漩涡的人还有很多，他们全部都被诅咒了。由伊藤润二漫画改编，漩涡正片开始。敏夫的葬礼上，大家都很难过，而敏夫太太突然看着天空，一脸惊恐。原来小镇的天空上突然阴云密布，出现一团诡异的漩涡状黑烟，黑烟不断向下延伸，一直扎入了小镇唯一的湖泊飞龙潭。敏夫太太昏迷倒地，被送进医院。当她醒来后，突然患上了漩涡恐惧症，她害怕所有带漩涡形状的东西。她的反应如此激烈，甚至割掉了手指上的皮肤，因为指纹也是漩涡。无奈，儿子真一和女友童慧只能把病房中所有存在漩涡的物品通通丢掉，就连走廊中耳朵的构造图也要撕掉，因为耳蜗也是漩涡形状的。如果让母亲注意到这张图片，后果不堪设想。可到了晚上，一只虫子居然爬进了敏夫太太的病房，它顺着床腿一路向上，居然往敏夫太太的耳朵里面钻。敏夫太太突然惊醒，将虫子扔到地上，并且砸死了它。可就在这时，床底下又出现了漩涡状的光圈，早已死去的敏夫居然化作鬼魂出现了。他提醒老婆，你的耳蜗也是漩涡，该怎么做你自己决定。于是敏夫太太一声哀嚎，将瓷器碎片扎入脑袋。当真一与童慧赶到医院，敏夫太太已经断气了。葬礼上诡异的一幕再次出现，而不同的是，这一次天空中的漩涡居然幻化出了敏夫两口子的脸，而敏夫一口吞下了妻子的脑袋。从这天开始，黑窝镇上的怪事越来越多。学校里有人跳楼自杀，巧合的是楼梯的形状刚好是一个漩涡。童慧很难过，她不知道漩涡的诅咒何时才能放过小镇的居民。但是有人害怕就有人崇拜，一个小太妹打扮的女生认为能死在漩涡中心是一种荣耀，做人就要引人注目，否则枉活一世。为了表达自己对漩涡的崇拜，她还换了一个发型。这一招果然让她成为了人群中的焦点，大家纷纷鼓掌。而在这之后，她的头发越来越夸张，这大概是我这辈子见过最浪的大波浪。可小太妹最多只能算是哗众取宠，有人却因为漩涡的影响彻底着魔。有学生只在下雨天出现，并且浑身满是粘液，行动迟缓。老师与同学都很无语，让他先回座位。可调皮的校霸却笑话他走路和蜗牛一样慢，并且伸腿绊了他一跤。粘液溅到了校霸脸上，他很生气，一边踹他的屁股，一边骂他是个废物。可他没有注意到学生的后背有诡异的隆起，如同一个蜗牛壳。校霸最后还是遭报应了，自从粘液溅到身上以后，他就变得越来越慢，并且大量喝水，这些水最后都变成了他分泌的粘液。又是一个雨天，两人全部化作蜗牛，爬上了教学楼的外墙。除了学校，童慧在家里也遇到了各种怪事。他的爸爸本是一位优秀的陶艺师，敏夫还活着的时候曾经拍摄过他制作陶器的全过程。他一直在宣扬艺术就是漩涡，并且和童慧的爸爸定制了一件漩涡陶器。后来敏夫死了，但童慧的爸爸依然决定完成他的心愿。他提着桶去飞龙潭挖泥，殊不知敏夫在葬礼上化作黑烟，已经污染了整片水源。当童慧发现爸爸的时候，他桶里是泥，身上是泥，脸上是泥，似乎在泥里泡过一样。而且他好像很陶醉，一脸微笑地回到了工作室。童慧有些不安，晚上去工作室探望，可一向慈祥和蔼的爸爸却一脸凶狠，让他赶紧滚。
似乎是有什么宝贝，生怕女儿抢走。当女儿离开，他转头继续盯着烧窑，眼睛里却有漩涡在蠕动。最近的经历太诡异了，童慧与真一在公园里互相安慰。小时候每次遇到烦恼，他们都会来到这里，真一永远像一个大哥哥保护着童慧。虽然这次他失去了双亲，可面对童慧的眼泪，他依然温柔地承诺一定会搞清真相。经过调查，他发现父亲几周前曾经找过报社的田村一郎。田村告诉他们，敏夫那时候找他主要是为了调查黑窝镇的历史，漩涡只在黑窝镇出现，这一定是有原因的。而且他们观看敏夫生前拍摄的录像，发现他自杀的时候提前在洗衣机里放了一面镜子。再根据童慧的说法，他注意到了黑窝镇唯一的水源飞龙潭。查阅相关资料，他认为飞龙潭里藏着禁蛇，或许是黑窝镇的先民曾经信仰的图腾，又或者是封印失效导致怪物脱困。但不论如何，现在最重要的就是搞清楚如何解开诅咒。可越是接近真相，诅咒越是严重。田村正准备开车去找真一，路上却发生了车祸。一个学生莫名其妙地冲到马路中央，田村一个急刹却撞到了电线杆。就这样，学生被卷进车轮，死相凄惨。而田村也直愣愣地撞破玻璃，眼珠子整个都弹了出来。而挡风玻璃的裂痕刚好又是一个漩涡。诅咒永远是有联系的，这个学生之所以冲上马路找死，是因为他一直喜欢童慧。偏偏他是个直男，喜欢的方式就是每天对着童慧各种恶作剧。如此幼稚，童慧只觉得尴尬。而就在今天，男生看见了童慧与真一亲密散步，他受到了严重刺激，口口声声要给童慧一辈子的记忆。然后他冲出马路，来了个螺旋车祸。或许这一次童慧真的会永远记得他。田村死了，调查就此中断。童慧与真一还是高中生，他们并没有拯救世界的能力。面对这恐怖的诅咒，他们决定一起逃出小镇。离开之前，童慧打算带着爸爸一起走。可就在快要进门的时候，真一摔了一跤，童慧独自走进了工作室。他这时才发现，爸爸最近的作品全部都是漩涡花纹的。难道说爸爸也被诅咒了？童慧曾经送给爸爸一个护身符，现在也掉在地上。就在这时，真一进来了，他劝童慧赶紧跑，以后永远不要回来。但很遗憾，他没有办法再保护童慧了，因为就在刚刚，他也中招了。他的两条腿像麻花一般拧在一起。可眼看青梅竹马的爱人变成这副模样，童慧又怎么忍心走呢？他抱着真一流泪哭泣，祈祷奇迹的发生。奇迹或许真的出现了，真一突然一把抱住了童慧。可接下来，童慧发现这不是奇迹，而是噩梦。真一彻底被漩涡诅咒附身了，他的脑袋360度旋转，口口声声要和童慧一起变成漩涡。接下来，他给童慧表演了人体麻花的制作过程。其实不信的人何止童慧与真一，黑窝镇已经彻底变成了人间地狱。接下来的画面你可能会生理不适，但这正是伊藤润二的独特风格。看完以后，大家或许会发现电影有很多地方一笔带过，没有讲清楚。但这并不奇怪，因为《漩涡》是伊藤润二连载了1年的长篇漫画，1个半小时的电影不可能把故事讲得特别透彻。但如果观众老爷们想看，还请多点赞多评论，我以后或许会给大家分享一些恐怖漫画。我是山丘阳，朋友们，下期再见。